到，大象，好，大象，啊，快点，Come in。哇，你看看我给你带的什么啊？冰箱啊，啊，大冰箱。对，大冰箱。你好，老板。啊，那个大象一直家里缺个冰箱，大家也都知道我那个工厂那个家呀，就是我住的那个地方呢，毕竟2年没回来，这个冰箱啊被老鼠掏了个洞。大象，你上来看一下。老板，来，你上来。这个呢掏个洞，但是电都没有坏，你看看能不能通过这个添加海绵给补了，坏掉了有点。没问题，我知道。啊，看我的。哦，看你的，你没问题。不，你这个只送个冰箱而已，我也用不上了，因为马上我也回国了，给你家里面用，好不好？好。就是 Kimi 也跟我说，那个冰箱你不就放在这里也是放啊，再放的话估计老鼠就啃干了。对，啊，是不是？它现在通电路其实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拉了个洞。来看一下，就是这里啊被老鼠掏了个洞。老板，我知道。我知道他会整。哦，行，来，老黑，我们给他颠下去吧。No problem。没，让他们帮你啊。来，放倒。别开火哈。哇，你看这冰箱还蛮大的，很大的。对，小心点，别开火，我先下去。Wait a minute。来，给我。哎呀，对，好，来抬进去吧。好，往里面抬哈。看，给你老婆一个惊喜哈，有外父 look， 哇 ，unbelievable，amazing， 啊，那个这也是给他来一个惊喜哈。然后呢，那个当时我一回来看那个冰箱，我以为坏了，还没有坏。然后呢，让他就是在后面稍微修一修，然后马上带他去中国了嘛。然后呢，给他看看能用的都给他吧。啊呀，你怎么锁在这里面了，小老虎？来，家人们。来给他，能不能钻出来？啊，走，我们去看看。这还真的可以用哈。You're welcome。就是 It's working too much。其实现在给它装，它给插电了呀。哈弗8瓦。Yes， 哈弗。哦，在运作。在工作。哈弗，工作。哎呦，看，非常好。可以哦。但是太脏了。啊 ，No problem。这全是老鼠屎。这个没问题 ，only for small time cleaning. This fridge, all this house, number 1 too much money. This one, boys, thank you. 行，估计你结婚的时候都没这个大彩电。算 no 让他 problem。放外面，他说厨房，他说不行，放那会被偷的，必须得放他这里面。OK， 对。回头把这打扫干净哈，对，可灵。而且先不让小孩子摸，你先自己全摸一遍。如果没有电，你再小孩摸，万一你电到小孩，万一哈弗就是8瓦outside 的，你先自己用手检查一遍 ，no problem。 Yes。No problem， 秋瑾再去摸，好不好？对。你老婆呢？在这里，没让他惊喜，让他看一看，来看看他老婆。妈妈干么的？我过去等呢 ，fast。Zoro coming。你给他一个惊喜，不离位。Kamu ya friji, edna watu pera friji.来，kushuka na mkuta shaka. 啊，来看一下这个大冰箱。This one me understanding too much money. This one. 这是吧？我忘了，以前的那时候汇率很好的时候，我记得是1万多点。对。但是1万多点是相当于人民币就大几千嘛。大几千，因为这边毕竟。Me before. 对，比较。Me and Mr. Liu before take this one. 这是made in China， 应该 made in China。南非。南非，他们非洲只认这个品牌。哦，南非。对，这个非洲 number 1。那我吹牛了，我以为冰箱都是中国的。行，那个，你问一下你老婆，你星期2 visa 出来之后，你就要跟我去中国工作了。她到时候 I miss you。Yes, too much me already tell. So visa na ifuma. Anytime go sero go China. 不能说光感谢我也感谢大象啊，能愿意相信我啊，就是相信怎么说？
就是 I believe I believe me Yes. follow me going Too China。 much. You know for change me money. You know for cut me. You know for all of me too much believe 因 you. 为我告诉你， Me before Fiji no understand. 没坐过飞机啊。 Yes, me China too much far no understand. Me only you. 嗯 Me eating what only you. 嗯 Yes. All of me believe only this one. 啊，相信我 Yes. 放 Because 心。 this one too much long time friend number one in 飞 China. 哥第一个朋友。 Yes. I believe you too much. OK，感谢信任，你 Thank you. 放心，China too much 安全。安全啊，非常 Yeah. 安全。我带你去中国，不是缅甸，明白吗？啊这个你放心。OK，谢行，谢姐姐，我们就谢谢中国人期待星期二签证一出来，第一时间我们就买机票，带着你对去大中国看看我的祖国是什么样子的。对 OK，对对对对啊对对对对在回国之前你放心，我肯定给你预支 maybe 几个月的工资。 Yes. 放在你的老婆这里，让他们该买什么买什么。没问题没问题这个衣食无忧。那我们就期待我们周二，好不好？周二我们的签证下来，我们就一起去中国了，好吧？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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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OK ，See you，拜拜。